你身边的女生大概都处在这三个状态：第一个，生理期要来了；第二个，生理期要走了；第三个，生理期要来不来，要走不走的。今天我们要来分享一些血淋淋、血流成河、充满血的故事。欢迎收听《只要有人听就好》，我是嘉瑜，我是雅群。哎，哇，换了开头真的超级紧张的。我们今天还是有录影片，所以如果看影片的人会发现，我们是以一个防疫的姿态坐在这里的。大家不要担心。对，不用担，不用替我们担心。要担心的事情太多，我觉得这件事情还可以稍微排后面一点。对，好，今天呢，就是请到了两位来宾来跟我们一起聊聊，就是我觉得所有。我觉得算是女生版的当兵故事，就是只要女生聚在一起然后聊这个，大家应该都是很有话聊，然后而且有另外一群，就是地球上有另外一整群的人是没有办法参与的，然后而且他们参与的时候你只会想掐死他们。对对，然后欢迎两位来宾，你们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好，我是菲菲。嗨，我是依依。嗨，是来自哪里的菲菲跟依依呢？望月女子古木木。对，是来自望月女子古木木，之前跟我们合作了一档关于女生的生理用品月亮裤的非常 nice 的客户。对，然后我今天会请他们来呢，是我不知道，就是因为最近跟雅群就是即将迈入30岁，非常即将，非常即将，就是在一个门边 的那个感觉。对，然后因为昨天雅群就问我们说，他觉得他最近皮肤突然变得好油，然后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对，然后我就听完之后，皮肤的整个状态都变了。对，就是突然，而且就是在这前半生，就这个人生之前都没有遇过这样的情况。那我看完之后就跟他说：“你知道吗？我觉得是因为你要30岁了。”对对，因为我心情很复杂，我就说怎么过那个时间？怎么会这样？对，因为我跟他说，前几年的我也是突然就觉得头好痒。就是每天半夜会因为头很痒，然后就是痒醒自己，然后会抓，很想把头皮全部抓破这样。但是在这之前，我也从来没有过这样的经验。然后我后来就是觉得，应该就是因为要30岁了，就以30岁作为一个蛮明显的生理征兆的分水岭、嗯。对，然后在此之前呢，我有一个就是大家应该都是有生理期，然后。我也是就是过了25岁之后，就除了不会再长高，然后胸部也不会再变大以外，唯一有一个好处，可能就是你会慢慢的觉得自己是不是要停经了。我不知道大家觉得怎么样，因为我就是瞬间觉得，我可能也不是瞬间，就是我有慢慢的觉得说，哦，我在为环保尽一份心力，因为我需要更换的生理用品大幅下降。虽然理智上知道明明你停经还有很久，但这可以明显感觉到那个量变少。就我每年健检都有问医生，25岁之后就真的是不再滋润，就你身里面所有分泌出来的东西，包括一些皮肤的油脂，还有一些就血脂皮那种东西，过了25岁之后，30岁之后，你会比较不容易流泪，也比较不容易流血。对，因为都流不出来了，非常无情的女子。对，就我有感觉到身体就不再像年轻的时候那样，就是充满活力，就是供供老之类。然后我真的每年，然后包含像是我去看中医什么时候，我都会一直问医生说，就是之前的量很少是正常的吗之类的。但其实医生都跟我说是正常的，就是比起生理期的量，就是经血的量，他觉得就是医生说，其实他有没有固定的周期来的时候会不会痛才是重点，那个量多或者是少。他觉得就是不是那么严重，当然多到一个程度，就是比如超出已经是不是正常的生活范围内的话，那个就还是要去看医生，那可能还是表示说你的身体里面是有一些病变。但他就是跟我说不用那么担心，就只要你的周期都有稳定，然后来的时候不会痛到打滚，那基本上你都算是健康而且正常的。对，然后我就是觉得哦，原来是这样，因为我一直以为是不是因为卵巢就是有对这个社会的男性失望，所以卵巢开始慢慢罢工了，自己产生了一些反应。对，卵巢就觉得哎，我不需要做这些事了，因为这些就是白白流去，也算是一个身体进化的过程。对，然后我觉得每次就是我之所以会觉得说女生聊生理期或女生聊月经聊起来就像男生聊当兵一样，就是因为实在太多人受苦于此。就即使是我其实是一个生理期很准时，然后我们家可能基因的关系，我其实很少会，应该是没什么痛过，然后好幸福，对，几乎没有，就是人生中我想得出来的就是屈指可数。但即使如此，我还是有很多关于生理期的烂事可以跟大家分享，然后等一下也会跟大家分享，然后里面当然不免俗，还是会穿插一些就是诅咒台南的就是小故事这样子。所以即使如果你是台南，你可能会觉得说这集跟你们有关系，没有，这集永远都会跟你们有关系，所以请你们继续耐心倾听。啊，我们是很喜欢你们才会每一集都提到你们嫌我很懒惰人。没有，我想问一下大家还记得自己第一次生理期来的时候就是那是什么样的情景吗？
我超级记得，真的哦。对，我超级记得，不是因为它有什么惨剧，而是我有个误解。嗯，因为当初生理期出境刚来的时候，我觉得还蛮幸运，是小时候知道会有月经这件事情。我不是在一无所知的情况底下来，可是他来的时候，他跟我想象的不一样。嗯，我原本想象中就是来的就是一个血瀑布，啪，会全部都流下来。嗯，但实际上我的出境是一点点、一点点，很少，然后看起来很咖啡色，粘在内裤上。对对，你也是吗？对，而且这个是我那个时候甚至不知道那就是出境，我是到五年级，小学五年级第一次流出鲜红色的血，然后我再往回推，想说。如果这个是月经，那半年前我小四的时候，那个好像也有可能是生理期，但是因为那个就是量非常少，然后就是咖啡色，然后应该一两三天一两就很少，几天就没了，所以我那时候就只不知道那是什么，然后也就觉得算了，没事。对，我那时候认真的以为是上厕所没擦干净。认真倒也是蛮困惑的。对，然后因为小时候就是呈现一个那就赶快把它丢进洗衣篮，然后结果就是后来是发现了，对，后来是妈妈洗衣服的时候发现，然后就这个好像应该要来聊一聊关于卫生棉的事情哦。所以那时候是就是没有第一时间跟妈妈讲的原因，是因为你不知道她是生理期，还是就是真的觉得我没有意识到那个是出经，我真的觉得是啊不小心沾到，呵，然后我就跟他妈丢进洗衣篮装没事。那妈妈跟你讲说这是生理期的时候，你有很尴尬吗？我没有到尴尬，但我那时候就哈，是吗？是吗？这个是吗？但是就在他跟我讲了之后的不久，血就开始流出来，就哦，好事，对，就是鲜红色的血，对，就是比较红的，我想象中的血就出现，但没有那么多。我之前就是因为很久很久小时候看综艺节目的时候，就是有访问路人跟生理期相关知识，然后就问到男生，然后路人男生就说他以为生理期是流蓝色的东西出来，因为电视广告都是用蓝色的血，然后就这样。就是流蓝色的液体，然后流在卫生棉上面，所以他一直以为就是生理期经血是蓝色的。这个曾经在英国有一个男生因为这样子告卫生棉厂商，因为他从小到大就以为女生的身体好神秘，都会流出蓝色的液体，每个月的那几天都会很开心，然后一直会打转，然后就看起来很舒服的样子。对，为什么男生都没有？有一些花瓣蝴蝶围在身旁边，轻飘飘的，在春风中，对，穿白裤子，对。然后他长大之后，就是真的跟女生朋友聊到，发现月经这件事情完全不是他憧憬的那样子，他觉得他从小到大都被骗了，于是就去告卫生棉。其实我觉得欧美社会其实怎么讲，就是有时候也蛮令人向往，就是你都可以因为自己的无知然后告厂商，然后拿一大笔钱。就我印象深刻是小时候有一个人因为苹果派他妈太烫，然后就告麦当劳。对，他说太烫了，然后他就拿了好几千万之类，就是他拿了很多钱，然后之后苹果派上面就有写小心那个热线烫口。对，然后就觉得其实这样一想，就是欧美人真的很棒，他是不会因为你的无知而惩罚你，还因为你的无知而惩罚别人的一个地方。对，那你还记得第一次来的时候吗？我其实有一点没有太大印象，但我反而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来了之后，我跟我妈妈说，我还那时候我还第一个感觉是我希望她不要跟我爸讲。哦，真的，我觉得会。而且我那时候，因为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回忆起来，我在意的点是，我觉得我爸会去跟别人说，因为我爸就是平常他在聚会的场合，他会很喜欢就是讲家里的糗事然后我自己可能觉得那是我的糗事，可是后来我发现其实我爸根本没有把这件事拿来开玩笑，他很尊重我，我其实有觉得我有点对不起他。那你要不要在这边跟爸爸道歉？是爸爸对不起，我错了。然后我最近看到雅璇有一个非常吓人的故事，他只是看起来很吓人，可是其实跟刚才他们分享有一点点像，是我也是刚开始来，因为就不知道他那个应该也是开始慢慢滴出一些咖啡色的东西，所以我不知道，但是就是因为一直忽略他，所以等到第一次没有办法忽略他，就是有一次上厕所，然后一脱下来，我的内裤已经沾满了血，是真的整件染红的那种程度。然后我那时候就很慌张，就把它丢到了。我甚至不在家，我记得是在外婆家。为什么我记得是在外婆家呢？因为这件事情发生不是被我妈发现，所以第一个知道我来月经的人其实是我阿姨，是我妈的妹妹然后呢，我阿姨就那时候就用一种我还印象深刻，就是因为她应该是丢垃圾的时候看到垃圾桶里面有一件满是血的内裤，所以她就用一种对不起，那画面有点好笑。对对，可他就用一种怎么讲呢，很俏皮的那种姿态，就跑到我身边，然后就坐下来，就用个要跟我聊秘密
啊，我们有一些女生跟女生之间的小秘密哦，就是开始讲，就是这是不是就是爸爸翻到儿子的 A 书的时候的想法？可能会想要变得很开明，可是殊不知其实就是你只有尴尬的感觉，开始用一些哥们的语气跟人说话，但其实两个人都尴尬到不行。我觉得你们今天的比喻都很棒。对，对，差不多就这感觉。你看，我们还是有让男性朋友有一些可以加入的空间。对，你们可以想象一下那个感觉。我那个时候应该是佯装镇定跟我妈说：“妈，我那个来了。”这样，然后我妈就拿卫生棉给我，可是殊不知我那时候其实非常的紧张，真的，因为我不知道怎么讲，我好像很抗拒这件事情，然后我很就我对这件事情的感觉不是好的，就是它有一种非常尴尬的感觉，就是说、啊、天哪，我终于得面对这一天的那种感觉。嗯、然后我觉得有可能原因是因为我小时候有一个非常喜欢的吉卜力工作室的一个动画，但不是宫崎骏做的，它叫《回忆点点滴滴》。然后里面就是在回想女主角在回想她小学五年级的时候那一年发生的事情。那其中有一段就是他们有上健康教育课，男女生会分开，然后就会跟女生介绍关于生理期的一些事情。那里面呢，就是因为班级的女生有的发育早，有的发育晚。那有一个女生，她就是发育比较早，然后她是有来生理期的人，然后她就是会因为她比如说像她生理期来的时候，她就会跟老师说她不要上体育课。然后女主角有一天就身体很不舒服，所以他妈妈就说我帮你写联络簿让你不要上体育课，他就说不要不要不要，你我不要，我要上体育课，因为这样别人就会以为我是生理期来，然后他就觉得非常的丢脸跟很尴尬。而且因为那个女生就来生理期的女生是比较心智比较成熟，然后他妈妈也有跟他说这件事是很正常，就是女生长大就是自然而然就是会有这样的生理的情况，但是他就是会比如男生问他的时候他也都很大方跟男生讲，可是他就被其他女生视为是有一种叛徒的感觉，就有一种、嗯、你为什么跟男生讲这种事啊，因为他们那时候是分开上课、嗯、然后老师教女生的知识就是不会特别去跟男生讲，所以他们就男生对男生来说就是女生有一段时间是消失，然后他们不知道去学什么，然后不知道学校不知道教了什么、嗯、这样。然后所以有些男生知道说哦他们女生会来生理期，有一段时间他们就是不能够上体育课，然后内裤里面会垫东西，类似像这样，然后他们就开始嘲弄女孩子，就说、哎、你是不是生理期啊，她有生理期吗，有生理期之类的，所以让女主角的心理阴影非常大，她就秒就动画里面就把这一段故事这样如实的写出来。然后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有看过像这样的动画，然后我那时候不知道什么，就是心里对这件事情也有一点点排斥，虽然我其实应该因为我们已经不是那个动画主角的时代，所以其实是比较开放、嗯、所以我也知道这件事情是很正常、嗯、但真的这件事临到头来的时候我还是有一点傻眼，嗯，所以会觉得啊天哪就是很尴尬。然后我好像也花了一段时间才克服这种生理期的那种尴尬跟耻感的感觉。嗯，那不知道大家就是对生理期有什么不好的回忆？哇，因为我们那时候那篇贴文就是做跟其实都是跟生理期不适或者一些不快的经验比较有关，然后成效蛮好，就是蛮多共鸣的、嗯、我觉得所有女生应该都有。如果大家不知道的话，就我们之前跟跟月亮会有合作一篇贴文，然后它基本上就是我们想要把各种月经来的时候不舒服或不方便的情境给呈现出来，看让大家比较好理解或比较可以传达这个不舒服的感觉是什么给大家。所以就我记得有我目前可以想出的一个，就比如说是月经来的感觉，就像你在家等快递，就是你在家里等的时候他都不会来，然后你突然决定出门了他就会来，就类似这种情景。而且他突然就来了，他还打电话骂你说你为什么要出门，这其实蛮过分的。而且我记得当然现在是因为我现在的就是那个往日荣光不在，就但是以前小时候是真的有睡觉会很紧张，就是你会很怕它漏出来，所以我那时候睡觉甚至会有点像是坐着睡，就我会把枕头垫得很高，然后微微有一点坐着，然后不太敢动，就稍微一动就会很紧张，然后每天早上起来就是去上厕所的时候都有一种就是要去开惊喜包的感觉，就是我今天外露了没那种感觉。今天有没有漏呢？开讲喽，有没有漏？就是恭喜你。对，就有时候想说啊，太好，今天没漏，所以就每天早上都要持续这样一次，应该一直到我觉得到大学之前都是这样，就前两三天，我觉得大家应该都有印象。然后，但是后来我想说，不想要外露，那就是因为后来卫生棉就是他妈越做越长，像尿布一样。对，有时候觉得像尿布。我有一次就买了一个真的很长，就是号称说怎么动都不会漏之类的，但可能不是那一家。然后我当长度就大概有可能36
之类的，大概有36.5，对，夸张。然后就大概买了一个，我觉得这个应该已经够了，因为我以前都是用，在这之前的长度可能是28，然后我想说，哎，一口气再给它加，你知道加到快10公分，然后我就穿上去之后，我就觉得不行哎，因为那个尾巴已经从内裤后面露出来了，就因为我没有什么我自己穿尿布的记忆。对，我想大家应该都是。但那一穿我真的是觉得哇，我不想要这样活着，就是对他确实可能不会漏，其实也不一定，有些人还是真的很猛。其实我以为你要讲说但他还是漏了。没有没有，我的量没有到那么多，我觉得我一直以来都算是 中间值，然后现在就是一个急速下滑。对，我没有那么多的量，然后我用那个就觉得哇真的很不舒服，就是很闷，然后很大一包，就真的是一个包大人。然后你在用它的时候就你会一直有一种自我怀疑的状态。对，因为就是很不舒适啊，很不舒服。然后所以我其实就应该就用那么一次，我就没有就把可能把买的那一包用完，我就没有办法再用，我之后就是继续我的惊喜包生活。大家对于身体其实比较多不好的记忆或事件是来自于外露这件事还是来自于痛？因为我不会痛，我两个都不是。我是用卫生棉的时候，就是它闷到一个瘙痒破皮起疹子全都来。对对，这个对。然后因为我小时候，因为我刚刚突然想起，就是小时候曾经有那种，就是我感觉到卫生棉正在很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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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后前一天才感觉到有长了点疹子，不是很舒服。然后那个当下又是很热很热的夏天，没开冷气，我就开始感觉到好像有一个神秘的味道好像有点飘上来，但是那时候又是在上实验课什么的。然后我印象非常深刻，就是在那个当下我发现我附近有一只苍蝇一直在我附近。我的天哪，哎呦天哪，哇，这真的很尴尬哎。对，我突然想到，就是因为卫生棉来的时候，就有时候你可能去那种要换衣，就是不是卫生棉来，是生理起来的时候，你真的会很担心有味道。嗯，真的，而且刚刚那个状况已经是，就你快死，然后有秃鹰在你身上徘徊。对，而且其实那个味道，当你连自己都可以闻到的时候，你真的会非常焦虑，非常焦虑。就到底我闻得到旁边，到底会不会也闻到？其实这个就，而且这种情况下，我又不能拼命呼吸，因为我是屁，我吸完就没了。对啊，而且他这个也不像在店里面放屁，你可以就瞪别人假装是他，因为这实在太没办法了。因为男的，你瞪他就没什么意义，太没办法了，对，就太死地无银了。就、然后除了因为我们好像在场没有什么人有特经痛的问题，没有，我你很痛吗？我很痛，你很痛啊？我很痛，雅群很痛，雅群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可是我这几年没有那么痛的夸张，所以。因太痛，所以我都很习惯来的第一天的之前，我就开始一直吃止痛药，就是每四个好的话是每我会乖乖等每四个小时就补一次，所以就比较这可是这个是应该是没有关系的，就是如果大家有可以你的痛是吃止痛药可以解决，我就建议大家就好好吃药。然后如果是那种吃止痛药压不下，因为我朋友是真的会去挂急诊或干嘛，那就是赶快去看医生。但是经痛痛起来真的太讨厌，就是。包括我觉得整个身体让我最痛苦的就是包括刚刚那个不舒服的感觉结合那个就痛觉是让我有一种很强烈的我每一个月要被上天惩罚一次的感觉。就是我很想我也没有我自己是好好做人做了快30年，为什么每个月要被惩罚一次？然后我上班也没有别人不认真我，也还是有好好来上班，我好好上学，然后而且我也有缴税，爸妈养我也很辛苦，对，我也没欠国家钱，出门也戴口罩，为什么要惩罚我？对，很不同。因为我有一个同事也是这样讲，他每大概就是周期性的会发一些说没有比生理期来的时候更让我痛恨自己是个女生。对，而且他会觉得说，虽然很多人会觉得说虽然生理期有很多不舒服，但是因为生理期就是因为 你能够排卵，就是你可以生产，然后这基本上是上天给你的一个很棒的礼物，所以你就是作为一个反面，你可能会有一些就是负担，你必须要承受它，或者是说可能就觉得那你就是要把身体调养好啊，就有些人根本不会痛，为什么你就会痛呢之类的。他就觉得说他甚至就觉得说我都没有要生小孩了，为什么我还要痛呢？就是我已经完全没有，大概是这样，对，完全没有感受到作为女生这件事情所带来，就为排卵这件事情带来的那种所谓母性的荣光，并没有想要去背负它的时候，为什么我还是要痛呢？对，我就真的是单纯的是在被惩罚而已。对，而且我越就也快要过生日，反正就越工作越多年，我其实我不知道是不是大家都会这样，就我真的有一个越强烈的生理期的时候，那个疲惫感跟没有办法专注精神的感觉是越来越明显的，就在年轻一点我可能可以克服它，然后但现在我真的身边的同事也蛮多这样，就会讲说生理期那天我们不请生理假真的没有办法，因为就是没有，其实是不太好办，工作是非常没有效率的，就整个人都非常想睡。然后我记得有一次我
请了生理假，我也不是每个月都会请生理假的人，但我们公司是有这个假可以请的，对，我公司也有哦，对，基本上看现在应该比较好正常。你们公司的生理假是天数是怎么算的、啊、一个月一天全薪、哦、对，因为以劳基法来讲，它其实应该是可以请，就是它你一定要可以请、嗯、但是它规定是半薪，那我们是直接可以全薪、哦、就一个月一天这样，第四应该是全薪印象中。对，那你们应该那个生理假是独立在病假之外吧？对，嗯嗯，因为我知道有一些公司有生理假，可是它是病痛在病假里面。嗯，哦，就是以法就以法规上来看，它其实因为我先前我们也是认真的研究过、嗯，然后其实法规上来讲，有生理假这个东西，它其实有点像是让女生可以多几天的病假扣打可以用。嗯嗯，因为它在法规上其实跟病假很像，只是你多了三天的假叫做生理假，就你的病、嗯、你的病是周期性的，对，而且这辈子都不会好了、啊、对啦会啦，就更年期的时候30岁之后也会好一些。可是刚就回到就这个，我刚刚在听那段时候我真的就很想，大家常听到一个词叫做久病厌世、嗯、就是 你要想你一个月会痛觉跟不舒适的感觉惩罚一次，然后一次可能要维持一个礼拜，而且在那个礼拜基本上你我会有点接近稍微失能一点的状态、嗯、然后我觉得那个其实就是我会让我很强烈的觉得哇我在被惩罚。而且我刚刚讲到就是我有次请了真的受不了请了生理假，然后那一天我就发现我打从心里的有一种哇连我自己都要厌女的感觉，因为我那一天就有个、嗯、我不只是不舒适的感觉，我还有一个很强的罪恶感、嗯、因为我那天没办法工作、嗯、然后我想到这我觉得我凭什么有罪恶感，我干嘛、啊、我也没有我也不想要这样，可是那天就让我非常纠结，因为我请生理假我就要把工作交给同事之类的，就虽然我知道大家不会介意，然后我自己甚至也不是一个会不好意思说我是要请生理假，就也是光明正大讲，但那天我就非常的痛恨自己身为一个生理女性。嗯 嗯，就这个心理状态，我不知道，我觉得对蛮多女生来说应该是蛮煎熬的，就每个月要经历一次这样的心情。对，而且就是因为她很多，就有很多医生会说啊，你生完小孩之后就会好一点。但是如果你短期需要付出这么多吗？就短期内没有生，真的其实蛮多人会说生小孩之后就会好一点，可是好像真的是，但没有。应该说生小孩会改变你的体质，但是他会往好的改或往坏的改，就你医生没有办法保证。你要照顾好你自己，但不代表有照顾好他就真的会好哦。对、啊，但因为我真的就不太会生理痛，可是我真的有看过很夸张的就是跟生理期有关的修罗场，然后那个是发生在我国中的时候、啊、然后就班上有一个就是还算可爱但是也是蛮爽朗的女生，然后她那天应该是生理期来然后不舒服，然后有男生一直在旁边闹，后来她就非常生气的爆哭，然后就大骂三字经，赶紧要生理期来啦，然后就一边骂然后一边狂哭。天哪，这样一讲我好像也有类似的印象、欸、然后我非常傻眼，就是觉得哇、嗯、真的很痛的样子。嗯，对，因为他就是中气十足的在喊。嗯，然后你刚刚说你也有类似的印象吗？我有一次突然想起来的一次印象是有一次我们全家去出国玩，然后很不巧的就是到出国第一天就到饭店我就发现自己开始经痛，就是月经来了，然后真的我真的是哦，对，我那天真的是痛到我把整盒止痛药都吃完了，雅群算是一直有在嗑药。我对我痛到躺在饭店的厕所的马桶旁边，我还印象深刻，就我缩在那里，然后因为我那天早上吓到我家人，因为我就那么痛，然后我已经整排要吃完了，但我还是蜷缩在那里，然后整应该两天一两天的行程都泡汤，因为真的很痛，然后在国外又不知道要怎么办，就没办法去看医生之类的。嗯嗯啊，对啊，因为国外那个医疗费太贵、嗯对啊。我虽然很少经痛，但我觉得有经痛来的时候的那个痛的感觉是前所未有的，它真的很像用高跟鞋在踩你的子宫，就它的那个痛是非常紧缩、嗯、而且扭曲的那种痛，而且这个人就他这个贱女人，她是就是脚会扭的那种，她、嗯、不是只是不小心踩到，然后说不好意思，她是就是踩，然后就一直骂你这个贱人，然后就一直踩。对，对，为什么要这样子对我？就你不是很懂，对，就会不可思议。然后除了很痛，然后还有刚刚你可能紧张兮兮会担心外露，然后也真的有外露过。对，就是我本人也是有外露过，然后就是整天，后来就是你发现之后就是要拿运动外套、嗯、就绑在自己的腰上，还好那是我们当年的流行，还有办法就假装自己就走在时尚尖端，但其实就只是说后面都有血而已。我到现在应该还有一个习惯是，
月经来的时候，我会想穿比较长一点的披风或是外套。嗯，对，就是觉得如果真的发生什么事的话，可以挡一下。然后我刚想到，其实这也算是生理男跟生理女会有的共同记忆吧，就是洗床单或洗被单，只是洗的东西不太一样。我是要说生理，我要记得，我突然有想到一些很不堪的过往，就很不快的过往，就是。比如说像女生可能都会有经血沾到床上，然后就被迫要洗床单这件事情，但我好像真的非常少，因为 我量没有多到可以，你知道，就弄湿我的内裤，弄湿我的外裤，还要再弄湿我的床单，就我的卵巢力有未逮，子宫也力有未逮。但我曾经应该有大概两任男友，就是我跟他们交往之后进到他们的房间里面，他们的床单上面都有血。怎么不换呢？对呀，因为就是第一次进他的房间，然后我就会看到啊，床上有血，然后我就会觉得说，你们这边男生给我换床单，你们床对不起，是不是？那如果想要换他的血，想你他呢？没有啦。但如果发现，然后发现你很在意，然后当地就会跟你说啊，没有啦，其实我痔疮破掉，就好一点嘛。如果是那样，我会相信，因为我是你，只要你讲，我就相信你，没有。对，应该女生真的都一定会认得出来那个痕迹，就是外面那个椅子，一看就对啊，就会觉得说那个咖啡是什么毛病，但是我可能就会尽量说服自己，不是为什么不换？不是那个就应该要生气的，为什么不换掉呢？气就是。这好像烧掉吧？就是我很希望自己不要做一个小杂毛，所以我都会尽量压下来，然后我就会说服自己说，他可能挖鼻孔，他流鼻血，他流鼻血。虽然我不能解释为什么流鼻血是在床的正中央，痔疮，就是痔疮，对，就是总之就可能就是对，我可能就觉得算了，眼不见为净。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有遇过两任，最少两任床上是有精血。拜托，只是床单，你们就把它换了吧。而且其实我男朋友也没有几任，所以大概有三分之一到二分之一的人。他床上是有前女友的血的，我真的不是很能理解为什么不把床单换掉。大家可以换一下床单。他们有意识到床上可能没有哦，他们我觉得他们没有意识到，或者他们可能就是因为很就可能一点，但那不是说整片都已经到像泼落山水那种情况，就是可能一点点，因为他可能露出去稍微沾一点点的那一种。对，就一点点，女生一定认得出来，男生可能以为啊有点脏脏，而且他当下可能就只是拿那个什么湿纸巾擦一擦，或者是他女朋友可能弄到就擦一擦，没有告诉他，或者。是干嘛？然后男生也不是很在意这种事情，他就是如果真的要洗，可能就是那种可能换季他才会去洗，或他妈帮他洗，然后自己把它弄回来，他也不会认真看。对，然后但我就会一直看，你就默默把它换掉，他可能也不会发现。而且以前就是在洗那个精血的时候，我有时候都觉得每个女生都这么会洗精血，如果真的要犯案的话，好像大家都很会处理的感觉。会有一些去血字的小秘方、但是这样就是女生因为我们就是每个月都要看她一次，所以女生是真的比较不怕血，因为我很多男生朋友是很怕看到血，就是稍微有一点晕血他们，或者是电影画面里面他们就会有一点不行。我觉得我可以分享一个 D 卡的事情，超好笑。因为我们同事上次就是在 D 卡上面文章叫我们去看，然后他就说因为有一个卡友我不太会称呼，他就在里面 po 就是说他精血就是漏的内裤的照片，然后就被底下人说要防雷啊什么什么之类的。后来女生暴怒，她说为什么我每天就是我的每个月这样子就是都会看到，为什么要防雷？然后底下就有人说对啊，那不是跟每个月那些一样，到底这些人为什么要说防雷？而且还有些是女生在讲说要防雷。可是我觉得因为这个我就比较微妙，因为我知道有些人是比较不能够接受血腥照，还有就是其实就像你去上厕所，我看很习惯，可我没有想要看别人的血的，就是我觉得这有点不太一样。就是我可以理解说有些人会觉得说这样的图片可能要先跟大家告知说会看到什么，然后再把它秀出来，但我可能不是觉得说血是不解或者是精血不解，就我至少我觉得我没有到那个程度。就如果他只是剖他自己伤口，比如说我刚刚不小心受伤，然后就泼血肉模糊，我也会下风，我也会觉得那个可能要跟大家讲一下。就跟我在就是那个毛小孩的社团，就是有点毛毛的之类，就很常会看到大家一直泼他们在拯救路上动物尸体，然后他们就会直接把被车祸撞的就是支离破碎的动物尸体泼出来，然后就说刚刚我已经协助让它火化了，然后我就会觉得说其实不用吧，就不需要，我知道你做好事，但真的不要放那个画面出来的。但并不是说我觉得说狗的尸体有多恶心，或者是，但我觉得它那个视觉上的震撼度是有的，然后并不是说它是令人感到愉快 的就包含像是他们家的毛小孩只是可能年老过世，
但他们也会 po 一些在火化之前然后躺在那个箱子里的照片，旁边有花的那一种。对，然后我也会觉得说啊、这个也是很微妙，我就是心情很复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还好。我觉得应该是说他如果他点进去前他就已经知道说，因为像他那篇他们会生气应该是因为那篇本来就在讨论就是生理期的事情，所以他就觉得说如果你在那边你突然看到这种照片也是还算是可以预期的范围。哦，你说他是给他就是他标题就说我要给大家看沾血内裤了这样，还是我有点忘记细节。但因为我看了我可能也没什么太大的感觉，可是我看到原 po 的反应或底下有些人的反应我才发现哦，原来有些人会很在意这些事情。我好像不会叫人家不要 po 或者是说一定要防雷，但是我会吓到，可是我也没有什么感觉就是就是也是故作镇定这样，就是我会觉得哦，我现在小朋友就会觉得现在社群平台真的是一个很就是自我揭露的地方。我觉得可能内裤还好，我那时候印象比较深刻是人家那个时候月亮杯太流行的时候，就一大堆人疯狂的把自己成好的月亮杯大量的放，因为大家都觉得哦好有成就感，真是装超满了，很想跟别人分享。我好像可以理解这种心情，就是你会想跟大家分享，就跟可能也不是分享，可是就那种心情会不会就像你做尿液筛检的时候一样，我做的很好，就大家的尿液都排在那，然后你就会特别去看说谁尿特别黄。这个比较好。等一下，这我好像不会哦。揭露一些个人资讯，然后哪一瓶比较浊？对，然后所以我觉得关于那种生理期，我们刚刚讲也是随口聊了几句，又也没有很认真的爬说我们的人生有多少就是跟生理期有关的事情，就是有多么多的烂事。然后，但还有一件事情是我不喜欢的是，不管是在日常生活中或者是在社群平台上，我很不喜欢看到人家讲说你是不是那个来，或者是可能有女生 po 文比较激动，他们下面就会有人说他就他是他那个来，对对，然后或者是说他可能那个来啦，我们要包容他之类，然后我蛮讨厌人家这样讲，超讨厌，超级讨厌。可是虽然说生理期来是真的会容易让情绪波动是比较大，很多女孩子自己也这样讲，我是没有这个感觉，可能因为我的就是也没有什么那个没有什么症状没有那么明显，然后我也不太确定说那个他的情绪之所以会波动比较大，一来是因为激素的关系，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可能因为身体上的各种不舒适确实也会影响到他的心理。那我不知道你们有感觉到说比如你自己真的有像这样觉得情绪会比较激动或者是这种情况。大概讲到蛮大作就是我大概开始工作之后几年哦，我才开始有意识的发现哦，原来我的情绪真的会跟着我的生理周期。因为我之前有时候会突然觉得我好累，我好厌世，然后就是很不想讲话，然后就心情很 down， 然后什么事情想到都觉得很糟。但是这件事情多了几次之后，我突然发现它常常是那种很阴暗的忧郁了几天，可是月经一来就好了。所以他真的就是经前的那一段时间，我会有时候会因为他可能是激素的影响，然后就整个人心情会非常差。然后当我发现这件事情的时候，就还蛮有趣的，因为我后来在有遇到也是这样子被激素影响心情的时候，我会先觉得，心情好差啊，月经是不是快来了？好像是有人这样讲，是一个暗号，生理期快来的时候会情绪比较低落。因为它的激素真的是有一个周期比较大的波动，所以这个时候我就觉得有一点微妙。就是当我很讨厌男生，或者其实也许不一定是男孩子，就是不管是谁去讲说哦，当这个女生有情绪的时候就会说你是不是生理期来，你是不是那个来哦，她一定是那个来啦，不然怎样怎样，或者是反正有些更烦就是她什么她更年期所以她怎样怎样，就是好像一切都是针对你是女生这件事情，她总是有一些东西可以去攻击你，而且是你无力反抗。就比如说我们确实觉得心情就情绪上面会受生理周期影响，在这样的立场下呢，我觉得我会不知道要怎么样去应对这一句话。就如果这件事情是真的，为什么不要他这样讲，或者是说就算这件事情是真的你也不应该这样讲。我觉得有时候不是他内容事实上的问题，而是他语气跟态度上的问题。就是像比如说你如果是考试考得很差，或者是你要做一个报告跟长官报告然后搞砸了，然后旁边的人说啊心情很差哦，你今天报告没做好啦，就是报告没做好，可是你听到你就是不爽啊。还有什么那个开车在路上，然后就是有些人开得不太好，就是说啊一定是女生，或者一定果然是女孩子。而且这件事情就是还会从很多女生口中听到。然后我每次听到的时候我都整个快炸，然后如果我遇到车上有这样子的人，我都会忍不住在看到前面有一个就是任何一个驾驶不太好的状态，我就是啊一定是男的，啊一定是男的，啊一定是男的，哎、欸、中了中了中了这样。就是因为有时候他有时候因为我们刚刚也在讲说像
月经这个东西在我们环境里面为什么大家都觉得好像有点要小声一点谈，然后或者是卫生棉要是要藏，它很多时候是环境给我们的感觉，就是整个环境有很多人讲说那个什么女生的开车的技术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所以这件事情可能会造成很多女生可能才刚开始 学开车就没有那么有自信，嗯嗯，就是因为这些外部的资讯影响很多人，然后它有时候反而又会造成了类似的结果。比如说一个家庭里面如果男生跟女生都有驾照，出门的时候很常就会说那让男生开，嗯，对，所以其实像刚刚讲的这种嗯，你月经来的时候的确会有这样子的状况，可是这个东西变成是大家一个哦，好像觉得它就是一个拿来揶揄的材料的时候，那一定让人不舒服，不管他讲的是真的还是假的、嗯嗯、对，我觉得不是，我就会让大家觉得不开心或者是不舒服的原因不在于说这句话是真的或是假的，而是这句话背后所隐含的那种整个社会对于女生的她很自然的生理现象，就是其实也是可以反映出一种就是这个社会、哦、我虽然不太会用这个词，就是厌女的这个思绪、嗯、就是它其实是反映了厌女的这个思考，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它算是层层的叠加，然后不只有男生，我觉得有时候女生也是去巩固像这样子的厌女或者是刻板印象的一个帮凶，即使他们曾经受苦于此，嗯，对。然后我觉得是听到这样的话的时候会让我觉得不开心的原因是这个，并不是只是说针对生理现象或者是生理期去做攻击这样子。嗯，之前看到一个广告、嗯、就是也是卫生棉广告，应该是卫生棉，他就是在讲说他找了很多女生，然后就跟他们讲说你可不可以像女生一样跑步、嗯、然后大家就跑步跑的就是那种小女生一样跑跑跑 跑然后他们就后来就问他说就是为什么你会觉得女生这样跑步，然后他们就跟他解释了很多，然后后来他重新再问他一个问题，就是那你可以再好好的像女生一样跑步吗，他们就跑得很正常很快速很好、嗯、我还以为他们是说哦，因为那个卫生棉广告里的女生都是这样跑步就是都很不可思议、嗯、因为我觉得那个广告里面有个地方让我很感动，就是当大家讲说像个女孩怎么样的时候，你脑袋里面都是出现那种很刻板印象的女孩会怎么样、嗯、可是当里面的这些被问的人她本身就是女孩的人，她意识到说哎、欸，对啊，我今天就是个女孩，我怎么跑步就是女孩怎么跑步，就是他的那个主体性有出来、嗯、而不是用一个刻板印象来看自己的时候，我觉得那个点让我还蛮感动的。嗯嗯嗯，这其实、嗯、对于女生、哦、或者对于两性或者对于任何事情的那个形象，有些时候是我们受可能整个媒体或者是整个文化的影响，其实我们甚至会把自己剥离在那个东西之外，就像你刚刚讲说很多女生他根本就忘记自己是女生，他甚至会揣摩他想象中就是这个社会期待的女生的样子，描绘的女生的样子去做这件事情、嗯、而忘了说当他是女生的时候他做的所有的事情就是女生做这件事情该有的样子。嗯，那我觉得这广告蛮有趣的，不过 我没有看过，但我会去找来看一下。嗯，等到刚刚讲了那么多，想问一下大家有没有曾经想过不要有月经，要是不要有月经就好了，或者甚至是真的去想办法看怎么样可以不要有月经。嗯，我还好耶、欸，可能虽然它有带来一些困扰，但是我觉得我困扰可能没有惨到我真的会有那种有些人会认真想说想要把子宫拿掉的那种程度。像 B 四就有发生过这个，而且是还蛮近期的，就是 B 四我算是其中一个，就是还有其他大概两三位同事，所以我们又认真在公司群组面讨论过这个问题，就是真的太烦了。就是如果我真的没有想要死，不觉得自己会生小孩，至少就对，就而且想生真的想要有小孩，我也觉得我不一定要生的。嗯，那我干嘛一定要每个月受是这样的糟践，这样的惩罚、嗯、然后我们真的就有同事就有去查，就是如果真的去把子宫拿掉会有什么影响，然后甚至是不是会有些补助、嗯、然后是会我不知道，就是我没有去查啦，我不是说是这样，就是补助或者是比如说会拿到残障手册吗，对对对 对, 对, 对，可以拿到残障手册，对，可以、嗯、之后就可以停残障车位，对我要跟大家讲一下你要停残障车位，因为其实很多残障是外表看不出来的、嗯、你必须要有手册才能够去停那个残障车位，然后有时候是你可能是陪同者反正之类的，就你要有手册，但因为我妈的朋友呢就有一对夫妻，他们就是有一次一直找不到车位，后来就硬停残障车位，然后两个人一下车就在装掰卡，然后就装掰卡之后就被要求出示残障手册，所以他们才发现说哦，原来不装掰卡是不行的。当然啊，这边就要跟就是听众朋友们讲，就是残障这件事情，身体身心的残障不是外表能看出来，对对对，然后你要停残障车位的时候记得要有残障手册哦。对对，但这还有另外一个议题，就是因为就是这些障碍车位大部分真的是为了身体的障碍，所以其实有时候像刚刚讲的比较内显性的障碍的人，
他可以用手册去听了之后，真的身体有障碍的人反而没有办法听了。对，所以还是不太建议大家，就是如果是对，如果你是因为心理的障碍去听的话，那然后占了别的就是身体肢体障碍的人的车位的话，表示你良心的部分可能也有一些障碍。对，那我们就不要做这件事。而且我是不是在做一个情绪勒索的动作？嗯，稍微啊。但我觉得我们差不多就刚过了50集，应该有49集都在做这个动作，所以应该是没有关系。我就在听，我就在走来的路上还在听那个就是别的节目的情勒专辑。然后他们就自称情勒大姐大，情勒大姐大很棒。对，然后其实我前我除了我们群组有讨论过说是不是可以把子宫拿掉，其实我不太确定是把子宫拿掉就不会有月经了。我以为是要连卵巢一起拿掉，就整个拿掉啊。我们是在研究整个拿掉。哦，因为其实我刚想起来为什么会讨论到的话题，就除了我们真的觉得月经很痛苦之外，那是因为刚好看到冻卵的新闻或者在讨论，然后我们就在想说，那我可不可以就干脆先去冻卵，然后就把它拿掉，就了结这一切。嗯，所以我们才开始研究这个话题，因为真的是蛮心动的。所以你们冻卵之后，那之后是要找代理孕母吧。对对对 对, 对，然后像我们刚刚讲到说就是关于生理期月经的耻感这件事情到底怎么来的，我觉得还有一件事情是我小时候我在看书的时候有在描写应该是 Kijagina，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知道记得这本书。然后他里面在描写说他妈妈是一个就他有一点精神疾患，然后也有一些智能障碍的样子。然后当他们在描述这样子的一个女生的时候，他我很常看到在描述这样子的一个女性形象的时候会加上她的生理期来的时候会直接沾到自己的裤子，然后滴得满地都是，然后她毫无所就她完全是不知不觉，然后就这样一直走在街上，然后大家就在后面一直讪笑她。然后我觉得有一个这样子的形象就是让我觉得说好像经血这件事情是脏的，生理期这件事情是必须要掩藏起来的。因为我看到很多在描写的那种比较不是那么令人愉快的女性形象，或者是比较弱势的女性形象的时候，很常是用经血在她的身上作为一个标签，就是这个如果你是这样的女生，如果这样的女生她就是很容易不会把经血处理好，她的经血就是会沾得到处都是，然后滴滴答答的。然后还有我小时候隔壁班有个女生同学，她应该是小六的时候，然后我好像也是她身心好像也有一些问题，但我不是很清楚，因为不是我班上的人。但其他同学在传的时候就会说他那个来的时候都不垫卫生棉，都会直接流到整个椅子都是，他的椅子下面都是血，很恶心，就会有很多像这样子的对话。然后我觉得他不知不觉中，虽然没有人直接去批判生理期这件事情，或是直接讲说经血很恶心，生理期很恶心，可是他确实在像这样子的一些枝微末节里面让我感觉到经血这件事情是不洁的，或者是生理期是不洁的。他确实让我有这样的印象。然后我记得雅璇有说小时候跟妈妈去庙里面拜拜的时候，就我刚才讲经血不洁这件事其实真的是蛮深入在我知道一些比较传统的观念里面。因为我不知道大家，其实我后来想想我不太确定是不是因为真的是传统里面经血来就是不洁，所以拜拜的时候如果女生生理期来是不能进去庙里的。我不知道大家是知不知道这件事情，就一些比较多长辈还是会这样。然后我或者说印象是香还是干嘛，就是不能，就是有一次就应该是甚至是过年，所以我们全家会去就拜一个拜走村这样。然后但是全家人都进去庙里面呢，我妈自己没有，她不是被挡着，她是自己觉得她不能进去。她是因为她生理期来，然后那件事让我印象非常深刻，就是不只是就她应该她在她的自己的心里面啊，我进去来我是不洁的，所以我不能进那个庙里面。就是会，我妈是会牵狗进去庙里面。对，天哪，好过分哦！她会说，你说狗比来之前的女人还干净吗？对，因为我还记得，我问她说，是不是可以去庙里面吗？然后我还记得她说，为什么屁股不能进去庙里？可以去吧，她又不会捣乱。然后她就想要带着屁股去庙里面，但我接到她自己进去来，所以来之前的女人进去是会捣乱的吗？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哦。我觉得妈妈会泼肉跟面，所以有可能她进去会捣乱。对。可是到现在都还是吗？我觉得应该是，我觉得可能还是。而且那个是你刚刚讲那个情况，其实没有人要求或是盘问他，对不对？对，他就是自觉，就是我妈自己就站在庙外面，然后我就问他妈为什么不进去，他说他生理期来，然后就叫我们先进去拜没关系。但有的好像他们会觉得说生理期来是
也不是到脏，而是说好像对神明不尊敬。对，可是这个也很奇怪，因为为什么？就甚至有女性的神明，而且这件事情基本上如果要硬要讲，它好像也是一个天赐的一件事情。或者是如果是你要去拜祝生娘娘的话，你不没有月经，她也难帮你啊，也没有办法帮助你的。对啊，对，这个我们其实有听过一些不同说法，就其中一个就是她可能觉得月经来的女性的能量比较低，然后因为庙附近可能一些神灵啊什么这些比较多，所以比较容易被影响。赶快进去跪在神明旁边嘛，帮助我，帮助我，没有叫我叫我。没有，但其实我更想要分享的是，我后来听到另外一个说法，他反而是讲说，哦不不不，是月经来的时候的女生能量比较高，是你的能量很高很厉害很强大，你可能会去影响到那边附近的一些就是神秘的神灵或者是附近的。太神秘了，这太不可思议。你知道女人虽弱为母则强那种，就是当我有精血来的时候，我甚至可以把那个我的能量是可以把神明都压过去，所以我不能进去。太难理解，这听起来有点太阿 Q 了。对，但其实像那个程度之后就变超高。因为其实像那个前一阵子啊，就是在缅甸那边，他那边现在不是有一些那个暴动啊，然后军队啊什么的，对，他们那边其实还是有一些这种精血还有女人相关的东西的能量很强的这种想法，但是所以他们会拿一些什么内衣或者是沾精血的东西，他们的军队看到就会觉得，哦，那里我不要过去，那个会就是带水还是什么那一类的，就能量太强，不要靠近。对，因为这件事情我们有问过，上次就是我们有一集访问缅甸街的那个万丽老师，他是有跟我们讲说这是缅甸的文化，就他们确实是对女性有一种尊敬的感觉，但是他们的说法是你经过那个下面会衰。对对对，这个我也很觉得很奇怪，就是我不太确定他们想象中的女生就是或者是母性到底是怎么样一回事，她真的强大到就是所有男生经过下面就会衰。但对，但是确实是他们有拿这个东西出来去做跟军政府的一些抵抗这样子。然后另外还有一个印象深刻的是，我也是比较年轻的时候，我有一任男朋友，然后他不准我在他们家丢卫生棉。那怎么办？就是我有一次是我就第一次丢完之后，后来他去了那间厕所，然后他就气急败坏的出来说，你就是他有点讲话不讲不是很清楚，就是你怎么在那边丢那个卫生棉啊，把他丢哪里？我就说就为什么不行，因为我觉得很奇怪，对，我又不是丢在地上，我也没有把它打开，他又卷好了、欸、对啊，然后他就说很恶欸。那要怎么办？他说很恶，然后 他就立刻出去倒垃圾了。哇，他就立刻出门倒垃圾，就是他没有办法，他说他就是不想要那个东西跟他一起过夜，不让我的精血陪你过夜。他是这种感觉，他就是觉得他恶心到没有办法跟他待在同一个环境，而且他真的不是坐在厕所。那我突然觉得那个前男朋友们都蛮渣的，他们的人生其实会蛮艰难的。这个男友真的是非常渣，真的是非常夸张。就是，但是他这样讲之后，我并没有，我不知道大家如果遇到会怎么样。你们是跟他大吵一架，然后之后就是硬要在他家丢卫生棉吗？还是会很认当下，还是就跟他分手？但未来就会有一天想开的时候，就会默默分手。你说有一天突然在半夜卫生棉，就是那个生理期来的时候，突然想说他为什么我那样一辈子跟一个不准在家里丢卫生棉的还走下去吗？然后就跟他分手。那我后来就是我生理期来的时候去他们家，我上完厕所我会把卫生棉包起来，然后放回包包里面。哎呦，我的天，我的老天爷！对，我也不会跟他讲，就是他会以为我是一个没有生理期的人，因为我再也没有在他们家丢过任何东西，但是我全部都会放在身上，然后我就是出去外面的时候，我会丢在捷运站。我也是蛮可怜他的，就是他到底是怎么活过来的。而且我觉得最不可思议的是，其实他们家有，他上面有两个姐姐。对啊，我刚刚就在想，他家完全没有女人吗？没有，他们家都是女人。就他爸爸，他就是他就是，而且妈妈是有点强，妈妈其实是有点强势的。我怀疑他可能有一点厌女，因为他好像对妈妈的情绪是很复杂。但总之就是这件事情让我印象很深刻，就是他对我是被迫，就是那段时间就包包里面常常会有用过的卫生棉，然后要记得丢，然后就丢在那个路边的，就什么捷运站还是什么路边的那种车那个垃圾桶。所以我之前好像看到说，他们有些人会在路边的行人的垃圾桶里面搜出很多不得了的东西的时候，他们就说怎么会有人在路上丢这个，比如说保险套，怎么用过的保险套怎么会在路边的那个垃圾桶里面。然后后来觉得其实我完全真的吗？就那个人也是不准他在家里丢用过保险套。因为有些人他们可能会觉得说那就是物证啊或什么的可能、啊 okay、因为如果同理可证的话，对，就是有很多不可思议的东西都会出现在路边的垃圾桶。然后我自己有过经验之后，我就觉得说可能很多人都是有些不得已的苦衷就他才会变成这样子。对，然后我觉得这件事情也影响我蛮深，而且那个时候我没有想过要跟他距离
力争，或者是跟他大吵大闹，我就是觉得哦，好吧，那我就不要在他家丢卫生棉就好，就没事了这样子。因为我一来是那是他家，所以我也尊重他。就我那时候会觉得说，好像我应该要尊重每一个人处分他空间的那个习惯，但我没有想到说，就他基本上是他妈是一个王八蛋，就在垃圾桶里面丢卫生棉。对，我那时候没有意识到这件事，然后也有可能是因为我真的认同他说血很可怕，或者是很恶心、很脏，我觉得我好像可以理解。所以我接受了这件事情。那当然现在我不会再接受，就任何这样我就拿金鞋抹在他脸上，没有所以其实也不会，我每次都这样讲了，但实际上就一直坐在那个金鞋的床单上面，这样其实蛮没用的。对、欸，可是我想分享一个故事，因为我们刚刚讲都是一些生理期让人印象很不好的故事，可是其实我小时候其实有一件事情会让我印象很深刻也很感动，就是刚刚其实像嘉宇就有分享到说有同学就是被就是讪笑说他可能什么血都留在椅子上或什么的。那以前我们其实通常说国小的时候有一个同班同学，她是一个智能不足的女生，其实平常的时候大家都很爱排挤她，就是班上同学会说她碰的东西好脏哦，然后什么什么之类的，然后就是会很不想跟她做朋友，然后她就会一直在班上是很孤立的状态，那她又没有办法去很好的表达她自己。可是唯一一次我看到一个很感人的画面是他刚好那一次出警来是在学校，然后呢那时候班上同学发现了，大家没有像我平常以为说大家可能就我刚可能就我爸可能以为这样，就是没有同学他们就是那些平常带头欺负他的女生看到他生理期来没有就是在欺负他或讪笑他，而是赶快把他带到洗手间，然后有些人去通知辅导老师，然后另外就有一两个女生就是赶快把自己的卫生棉拿出来，然后隔着门教他怎么去使用这个产品。嗯嗯嗯。然后当然其实我觉得会觉得蛮感动的，就是因为在我觉得人跟人之间可以同理，就是因为有共同的经验。我觉得在那一瞬间会觉得其实可能他们会觉得说其实我们跟他并没有离得这么远，就是我们都是女生，然后会遇到一样的情况，然后要赶快处理这样子。对，因为我其实刚刚讲说他教他怎么样使用那个卫生棉，然后我突然想到就是刚刚讲棉条的事情。我第一次用棉条是在大学毕旅的时候，然后我记得我们毕旅是去泰国，然后有去水上乐园玩，然后我非常不巧就在水上乐园的那一天早上突然发现自己生理期来，然后你就是这件事有多尴尬，就一来是你就不能去玩不能去玩以外，然后大学的时候我还没那么放得开，就是大家都会知道说哦他生理期所以他不能去玩，然后这两件事情我都有点不太能够接受，所以我就到处在问说有没有人有棉条，因为那时候听说用棉条可以下水，就其实也不是很了解，但是就听说哦好像用棉条就可以下水了，有什么游泳选手都用棉条，所以就会有一些这样的想法，然后就东问西问，就问到有个同学有棉条，然后他可以借我，然后他就是一样把我带到厕所去，然后我没有用过，然后就是这件事情都太吓人，就是要把棉条放到身体里面这件事情我也很惊恐，然后他就教我，他就是非常像就是非常熟练的老鸟，他就跟我说我觉得从后面塞会比较好塞，你就是稍微往前倾，然后感觉就像平常从后面坐的时候，然后我就非常塞然后就坐在那边，就是他自顾自的演绎完这些之后就把棉条给我，然后那时候我就想说哦我的天啊，我完全不知道他刚刚到底在攻他然后就觉得这一切都太惊讶，然后你其实也没有很认真的就仔细端详过他，你只能大概凭感觉，然后总之就完成我的棉条初体验，然后我觉得简直是真的是相见恨晚的感觉，而且他借我的那个棉条不是很好用那种，不是什么后来有导管那种，他就是那种很普通就用手指推的，对，有推成功很强。我们那时候好像觉得我被自己强暴了，有这个形容词蛮想听的。对，我觉得非常吓人，是一个蛮吓人的经验。然后但我用了之后就天哪，真的是完全没有感觉，就是他不管是他在里面吸的时候或者是怎么样，就可能最后拿出来的时候会有一点点感觉，可是拿出来的时候心理障碍也是很大，因为它没有一条线在外面，就是我有点忘记了，但是我记得拿出来的过程是有一点冒汗的。会不会是当初你没有把那个线拉开来啊？我有点忘了，就是有也是有可能，但我记得就是拿出来这件事比较吓人，但虽然我说相见恨晚，可是我跟棉条的就是恩爱史也没有很久，因为到后来开始流行导管式的棉条，买得到之后我就有用，可是没有办法用很久，因为我的量开始急速的变少，所以我就不太能用棉条了。
哦，有少到没有办法用的程度，少到没办法用棉条，就是少到用棉条的时候会痛。我也不太确定棉条跟卫生棉哪一个比较贵，我突然想不起来。一开始是棉条，单价来讲是棉条，但他们使用的时间的长度也不太一样，因为像卫生棉大概2到4小时要换，嗯，那卫生棉条大概6到8小时。就好像现在有很多卫生棉越来越贵，就是看你个人，因为其实对，现在有很多很贵的卫生棉。包括刚刚在讲那个分享，那就是他第一次来，他不知道怎么使用的故事，其实就让我想到之前看，反正就是有很多女生或者有很多家庭，她真的她没有办法买得起这些东西的时候，是我很难想象他们会知道，比如说可能取得卫生棉已经很困难了，然后他还要去买棉条，还要去找月亮杯，啊，因为其实这些东西真他妈贵。我没有想过是对月经好像我很痛恨的就是有够花钱，嗯，我每次都觉得我才刚买完两盒新的棉条为什么又不见了，我30岁之后就开始可以省钱。没有，有的人他的经血反而会变多，不一定，嗯，真的，哦，我天哪，我最近有一点回春的迹象。真的，最近有一点让你心动的男子。我记得我有一次就真的好像是觉得身体量很少，然后还而且那次好像还比较晚来，那时候我想说还是我看一些帅哥的照片然后来刺激一下他会不会看会不会来，然后我可能那时候就去看韩剧，然后重点是他后来还真的来了，然后我觉得天哪，简直一个不可思议，好像是真的身体就敏感，对，不止如此，内分泌的变化。而且刚刚讲说就是要把棉条拿出来，真的手我觉得手还是会有一点点弄脏，然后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就是听说过，之前就有一个男生发明了一个据说是不会让你弄脏手的月经手套，哦，这超荒唐的。对，不知道两位对这个产品有什么样的想法，嗯，我知道很好笑，就是因为我们这些月经宅们的那个我们自己有一个小对话框，然后那个时候他们就说，欸，你们看到那个月经手套的那个新闻，然后我们就看了就好荒谬的事情，然后我们就完全忘记要跟同事分享，然后同事后来他们才在群组说，欸，我们是不是要分享这个，那我们才发现说，因为那当初一看的时候觉得太荒谬了，所以都也没有想说要吐槽。对，就是因为它就是弄一个像手扒鸡手套的那种东西，并且是粉红色，上面有个爱心。对对对对，對非常荒谬。就是，但这个东西的出发点是他们也是他们被公厕还是什么的卫生棉吓到，对不对，哦？我记得他们一开始哦，对，产生这个荒谬。但我觉得他挺妙的地方是在，就是他们认为他们找到一个很棒的点子，可以帮助女生在月经来的时候好好处理生理用品。可是这个东西其实对我来讲，它其实反而反映出这些人他对于月经这件事情的不了解。嗯，因为像这个东西出来之后，就是还蛮妙的是还有投资人投他，很酷，很酷，应该都是男生投资人吧，就很酷，因为投资人显然也觉得这是一个超棒的 idea。 嗯，对，可是这个东西一出来，尤其在网络上，就有很多人讲说，各位你知道吗，卫生棉外面有一层本来就是拿来让你把卫生棉包好的东西等等，然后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在实际上使用卫生棉的人看起来会觉得到底在干嘛的东西，可是对于另外一族群觉得，我觉得这个解法超棒，这个一定超适合你，我要做出来卖给你用咯，超贵，这样就是一个超贵，我听到超贵真的蛮气的，因为这些东西就刚刚雅群讲，其实已经都他妈的很贵，对啊，就你每个月要痛就算，你每个月还要多付一笔钱去就是买这些东西，而且只有女生要买， 对， 对，所以之前也有讲到说，就是我之前有朋友特别问过我说，就是问我对于他是讲月经，那是月经补贴吗还是什么啊，就生理用品的补贴，然后另外一个是在比较常讲到的是像在讲月经税。嗯，那月经税在台湾比较没有那么夸张的差别，可是像比如说在欧洲，嗯，他们平常的就像我们在台湾开发票会有含5%税嘛，那在欧洲他可能一些普通的日常生活用品他可能是比较低的税，比如说是7%或者甚至免税。嗯，可是很多东西它都是属于20几%的税，嗯，那生理用品常就是被放在那个20几%，可是乌鱼子那些，嗯，不是乌鱼子，那个鱼子酱，对不起，那个鱼子酱、鹅肝酱是日常生活用品7%，哇，真是不可思议。对，然后就有种欧洲国家真的令人向往的乌鱼子，也不是乌鱼子，是被影响酱，鱼子酱是生活必需品，那那个生理用品是那个特殊昂贵的奢侈品，跟名牌包一样，20几%。真的很荒谬，哎，真的很荒谬，因为它甚至不是不太能是，嗯，它基本上没有，我们就是会逼得老鼠吃，我不想用，没办法啊。对，所以像先前德国就有一个还蛮有名的例子，它就是因为它的那个税率不一样，那它就是一般的书它也是7%，他就把卫生棉条放在书里面去买，嗯，然后就变7%。然后我知道这个蛮有趣的，嗯，因为我朋友就是问我说，
对于这件事情的想法，我不知道什么，他是以一个跟国策顾问在商量的心情问我，就是他问我觉得怎么样，我说因为我觉得我其实甚至觉得额外补贴都不为过，因为这个东西你说只是说把税额降低，所以它只是变便宜，但是基本上 它完全没有办法变便宜，我还是有些人是买不起的，或者甚至是用比如说可以也许可能有一些配给制，或者是看怎么样可以去解决，因为基本上这件事情就是 base 在你不同性别上先天的不平等，所以我觉得真正的平等应该是让尽可能的让所有的人不因他的各种先天的特征特质去有所影响，那我觉得去做额外的补贴甚至真的就是发钱也好，都是不为过的，就我蛮喜欢的一个概念叫做无知之幕，那哲学里面常常会提到所谓的无知之幕，就是如果把这个世界看成是幕后的世界，然后我们所有的人都在幕的另外一边，然后去假设说这个世界的运作你还不知道你会变成什么样的人的时候，你去想不管我是什么样的人，这个东西我接不接受它，然后如果比如说我觉得应该针对女生去做月经的补贴，或者是去比如说月经税，我接不接受，如果我是男生可能会觉得干我屁事，可是如果我们现在在无知之幕之后的话，你根本就不知道你是这一次你是男生还是女生，还是我是黑人我是白人，或者我是原住民，或者是我是来自于什么样的家庭，有什么样的收入，这些东西都是未知的时候，这件事情你觉得它合不合理存在，然后我觉得可以用这个东西去做一个简单的判断，那我那时候就是觉得说我觉得即使发钱也不为过，因为我觉得它是一个真的没有办法弥补的一个不平等，就如果我们要女生就你又要生小孩，你他妈又要经痛、啊、然后你还要花很多钱买这个，然后如果你月经经血外露我就要笑你，就是台湾实在背负的太多了，我都要哭了，对，好惨哦，对，就我就觉得蛮合理的吧，但除了这些好用的生理用品以外，刚刚讲到说其实有时候生理起来还是会感受到一点人性的温暖，就以前生理起来的时候，如果办公室的姐姐知道他们会，比如说他们其实常备身上会有姜糖，然后他们就会去冲一碗姜糖就是姜糖水给我喝，就即使我其实没有特别相信就是说吃甜的会比较舒服，可是可以在那个时候感受到一点人性的善意，我觉得还是蛮不错的，然后也会蛮羡慕，就有些人会说就是我觉得男朋友有时候是最没有用的 生理用品，就跟老公是最没有用的妇婴用品一样，可是确实有些人的男友好像在生理期的时候是感觉是蛮有用蛮贴心的、啊、希望所有台南都能够学到这件事情，就是重点不是在于黑糖姜母茶有没有用，而是在于你他妈有没有去熬，而且我每次都觉得这些事情有个简单的，你为什么不做呢？你为什么不做、啊、我们都讲了你为什么不做，有个简单的，你就是给我一杯热热饮料，我就觉得你还蛮上心的，还可以对，或者是把那个这样精血床单换一下，女生真的好惨对，但是在这么多的生理用品里面，我其实蛮我不知道你们的想法是什么，我蛮不推荐在生理期以外的时间使用护垫的，因为护垫主要就是因为它本身闷的那个程度，因为很多人会用护垫就是因为它可能平常分泌物比较多，对，所以它就不想要湿湿的感觉，可是因为你把它闷着它又会更容易可能是感染啊，或者是各种发炎状况，它分泌物更多，其实每一次去看医生健检还是之类的时候，医生都会说就是不要用护垫，真的就是不要用护垫，他们会很认真的一直不断在讲这件事情，就不要在生理期以外的时间用护垫，就当然如果你可能生理期最后几天没有什么量，或者是怎么样，或者是你就是少到跟我一样就对这个世界绝望，那也许你可以考虑用护垫然后勤换它，但是其实一般正常的情况下如果你分泌物真的过多，你应该要就医而不是使用护垫。对，好，那说这么多呢，其实现在呢市面上还出现了一个非常新颖的生理用品、哦、是什么这样子也不是太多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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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讲一下，就是月亮裤就是我们自己推出的吸血内裤的品牌，那它其实就是让里面有可以重复清洗使用的吸收层跟防水层，所以它其实就是有点像是你穿起来像一般的内裤，可是其实里面内建了一个大概是3块卫生棉吸收量可是又很轻薄的可以洗的布，
所以其实像你的经血量如果非常的少，少到你可能一天你用日用卫生棉三片差不多，那就代表你可以直接单穿穿一天。那我基本上前几年就可以开始穿了。对对，而且那那个清洗的方式是要额外手洗，还是说我其实可以丢洗衣机呢？你装洗衣袋丢洗衣机洗就可以。我们超懒惰的，好神奇哦。而且因为像我们刚刚讨论到那个就是厕所丢卫生棉这件事情，我自己倒是有遇到，不是不让我丢，而是他家的厕所根本就没有垃圾桶。嗯，因为可能他们家就是主要是男性，然后就算有妈妈在家，可能也是更年期不需要丢生理用品，然后那个卫生纸全部通丢马桶。对，所以我以前也曾经经历过，就是必须要把卫生棉包起来拿去丢外面的垃圾桶。你说就是比如说拿到客厅或者是餐厅去丢，对，就是我还要很有点尴尬的问说，哎，那个有卫生棉要丢哪里？可是就是当我开始使用一些重复使用的生理用品，像我是先用了月亮杯，嗯，那我那时候就觉得月亮杯一来，我在世界各地的垃圾桶都不会留下任何的痕迹，觉得很爽。嗯，因为我懂对，因为那个我是真正遇到之后，我就突然发现，哎，奇怪这件事情，我本来觉得垃圾桶出现在厕所是理所当然，但是当我开始用月亮杯之后，就觉得啊，只要卫生纸可以冲马桶，那个厕所真的不需要垃圾桶。嗯嗯，而且来无影去无踪的感觉让我觉得蛮爽的。之前我去我叔叔家住过一阵子，然后他那个时候就很贴心，就是直接说，哎，你那个厕所要放垃圾桶要拿过来。我说，哦，我厕所不用垃圾桶。然后他就他就也不敢问我各种潜台词，就心中有各种的想法，就是还是说其实你并不是他侄女，而是侄子之类太多潜生命有奇怪的展开都可以从这一刻开始。对，所以在那时候我其实还蛮直接的感受到，就是你竟然可以离开垃圾桶，然后跟因为像刚刚有讲到说你卫生棉跟棉条丢在那边的味道，因为它沾到就是它血遇到空气有水，血的味道确实是氧化之后会有一些味道。对，所以有些人他可能其实月经来的时候他就是每天到垃圾，不然他可能会觉得会有点在意那个味道。所以当我开始用月亮杯之后，我发现哦，那这样子是一个我可以不用在那个时候赶快到垃圾的好方法，很懒惰。然后可是因为月亮杯是一个就是要置入体内使用的产品，所以就像棉条一样还蛮多人会比较难接受。所以后来我们决定在台湾自己开发吸血内裤的其中一个点，其实就也是你一样可以得到这个好处，可是你就不用把它放进身体里面啊。你只要你就不用强暴你自己了。对呀，这样子方便，然后不用让你担心卫生棉要丢哪里。甚至是你在月经来之前你可以提前穿。嗯，提前穿，因为不是每个人都这么准时的来，所以我自己本身有你就可以随时去，想就是不用在家里等快递，你想去干嘛就去干嘛。对，快递随时来就随时有人帮你收好，你不用管他，晚上回家再开就好。就等于身体里面内建一个管理阿伯，就阿伯会跟着你到处走，就管理你收发室的阿伯就是在你身上。没错没错。那你就完全真的会在，因为很多人其实身体也不舒服，心里也不舒服，很多时候是你担心他快要来了，然后那个焦虑的感觉其实会让你心情不太好，然后跟不太专注。那我们觉得虽然说我们没有办法帮大家把子宫拿掉，也没有办法让大家月经停止，可是它有一些小小的地方是可以让你更放心更心安的，那我们觉得这些东西都是很值得大家试试看。对，而且尤其是在那种要来不来要走不走的时候，其实很多女生已经会提前开始垫卫生棉，或者是、或者是虽然现在好像没了，她可能下午就会突然来。没错，所以就是你那个垫的卫生棉，其实很多时候它就是在一个白白的情况下就又得丢掉。没错，其实蛮浪费的。所以我觉得像不管是月亮杯或者是月亮裤，那其实还也是有 一派是比较少使用布卫生棉的人，但我觉得像这样这些用品都是可以让你在生理期来的时候比较舒服，而且长远来讲我觉得好像也可以降低我在生理期的时候就是觉得好像自己一直在浪费跟制造一些塑胶垃圾。对，就是对你自己的心理负担跟这个世界的负担都会小一点。对，我觉得都是可以蛮值得尝试的。对，因为尤其是你刚刚讲那个白白的卫生棉这件事真的很恨耶、欸、就是你已经被 他送给别人了、欸、因为它不是一个白白的你可以放着改天再用的东西。不是用了就没了。没有，它就是没有白白什么都没有。我觉得那个最让人生气的地方是你都已经被闷了一天，对，他却什么事都没做、而且有时候你一拿掉一拿掉又来了。对，就是你一想说好吧，这整天都没有接到，那晚上不电哦，然后他就啪
又来一波、嗯、又来，就是我觉得很多男生可能会以为、那个生理期就是很准时，然后来，然后就是头到尾，然后流满七天就没有。也有人以为是像尿尿一样可以控制，真的很棒，所以我就努力夹。对，嗯，哎呀，其实不是这样子的，但我们现在不行。所以就是滴滴答答滴滴答答，然后有时候哎要来不来，要走不走，然后是、嗯、要不就是噗噗噗啊，噗噗啊，真的。然后下一次噗噗的时候，然后就没事了。然后有时候他感觉好像，但没有，他就是。对，赶紧冲厕所，然后一看，哎，永远猜不透，对，很麻烦。所以我其实，在差不多知道月经的时候，就可以用月亮裤、嗯。然后它是多久要换？就它可以用多一就一天回家再换。对，因为主要原因是因为像刚刚讲到卫生棉是2到4个小时要换、嗯。对，卫生棉是2到4，然后棉条4到8。差不多6到8，对，差不多。那月亮裤来讲，因为我们是用台湾的机能纤维做，所以它里面有用那个比较抑制细菌生长的一些材料，所以它在你就是想你量比较少，想要取代大概3片日用卫生棉的时候，你是可以直接穿整天的，嗯，或者是3片卫生棉的，对。然后或者是说刚刚讲那个要来不来，要走不走，其实它就是一件你平常的内裤、啊，你内裤本来就是穿一整天的，嗯、你就把它穿着，然后它突然来了不会有事。嗯嗯，那其实是一个蛮安心的存在。因为很多人会讲说，像是卫生棉，它2到4个小时要换一次。可是主要是因为卫生棉它的那一个背胶，它整个闷在里面，它不透气。对。然后可是因为像月亮裤，它就算防水、嗯，可是它那个防水透湿的那个状态，就有点像登山外套防水但透湿器、嗯。所以你心血吸收的时候，它湿气会蒸散掉，就有点像是你衣服沾到血，它血很快就干了，干掉就没味道，干掉其实就没有什么味道了。我知道，因为精血床单也没什么味道。大家都闻过啊，你都不会有发现呐、啊，知道的感觉。但那个熟悉的身影是怎么样的，不会忘记。而且王八蛋会不会是那个时候就得 COVID-19 他们嗅觉丧失了？没有，但我觉得台湾做机能纤维是真的是世界非常世界一流的水准。因为我有朋友是家里是做机能纤维厂，那我一度因为这件事情想要去创业。对，好，那今天节目就。今天节目大概就在这边，那结尾我想说大家可以就是对苦于月经的朋友们就是或者也没有苦于月经的朋友们，就是每个人大家简单的说一句话。好，我们从亚群开始好了。一起加油。我的话我想跟大家讲，就是其实每个人月经都是很独特，不管是你觉得很辛苦很痛苦很想掐死他，或者是说你其实没有太大的波折，但我觉得可以回来看到自己本身的月经的独特性，就你没有一定要怎么样，你自己就是你自己。然后月经这东西虽然说你听起来可能会觉得有点过度正面啦，我是觉得，但我觉得它真的就是你身体正常运作的一个象征。嗯，我自己会觉得说月经对我来讲就是我每个月会去再检视我自己的身体状况。然后那也想跟大家分享说，因为今天我们在录音的时候是5月20号，5月20号其实大概在4年前还6年前，其实也是我们台湾第一个月亮杯群众募资计划焦点团体的分享日、也是后来第二个月亮杯的焦点团体分享日。然后那到下一周我们5月28号礼拜五也是世界月经日。那其实世界月经日是2014年有一个德国非营利组织 WASH19 它所发起的，那它比较是一个偏向生理卫生生理管理的组织。然后它会定在5月28号是因为我们每个月28天大概会来5天的生理期，所以它就定在5月28号。然后希望透过去算是提倡这个节日，让大家重新意识到说在这个节日我们可以去讨论月经，然后去串联跟月经相关的活动。那甚至说我们这一次也刚好今年有跟他们一起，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他们有做了一个线上串联的活动，然后我们就几个人就是在那边摆一些自己国家的旗帜，然后或者是说我们也有摆经血的血滴，然后去做一些有趣的活动、然后看到不同国家的人会有一种很神秘的连接感，然后我还蛮喜欢那个感觉的。那就是来自全世界的人都在关心这件事情，有一半的人都有生理期啊。好，那我曾经有个朋友跟我说，他觉得女人是一个能够流血七天不死的顽强生物，他遇到事情的时候都会用这句话来勉励自己。那我嘉宇想跟大家讲说，如果你不喜欢这个称号，撑到30岁你大概就只会流3天了。谢谢。Yuppie。